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中老年健康讲堂。肺癌听起来很远，但是如果是老烟民，一定要关注自己的身体健康状况。如果是出现了这4种症状，该警惕起来了。频发咳嗽或加重，咳嗽与肺癌之间存在紧密联系，长期咳嗽或者咳嗽加重，都可能是肺部疾病引起的。在肺癌患者中，咳嗽为第一症状的比例为35%到75%。对于吸烟的人来说，出现频繁咳嗽或是咳嗽的程度加重，都要高度警惕是肺癌的可能。这是早期肺癌的第一个高危信号，很容易被忽视掉，尤其是老烟民一定要当心这类咳嗽。痰中带血，很多肺癌患者都是因为咳嗽的痰液中带血才到医院检查，从而诊断出肺癌。经常吸烟的人，肺部组织被烟草的有害物质刺激，使得肺部功能下降，肺黏膜可能出现出血的症状，一些血液与痰液混合，则会出现咳血的症状。如果痰中带血的情况持续了较长时间，一定要警惕肺癌，不要错过治疗时机。声音嘶哑，在肺癌患者身上，声音嘶哑也是常见的症状，主要是因为淋巴结长大及同侧喉返神经导致声带麻痹引起的。肺癌患者声音嘶哑的症状常常表现为金属声，在5%至18%的患者是以声音嘶哑为第一症状。当发现声音嘶哑的情况时，要及时的到医院检查肺部功能。胸痛，由于癌细胞扩散导致胸部组织或胸部肌肉受损，从而引起胸痛。一开始患者的胸痛是尖锐而间断的闷痛，随着病情的发展，这种疼痛会演变成持续性的钻痛。有数据显示，25%的肺癌患者首发症状是胸痛，尤其是肺功能比较差的患者，症状会尤为明显，这也是患者最容易联想到肺癌的主要症状。因此，若是出现了胸痛，就要警惕肺部健康异常。当出现以上4种症状时，一定要引起重视，及时到医院做检查，排除是否为肺癌引起。预防肺癌要从生活细节做起，戒烟加定时筛查。大家都知道，吸烟会给肺部带来严重的损伤，从而增加肺部疾病的风险，更容易被肺癌盯上。若是有吸烟习惯，为了肺部健康，最好戒烟。当然，戒烟之后也还是需要定期到医院筛查，及时掌握肺部的健康情况，避免二手烟。即使自己不吸烟，身边也总有吸烟的人，而二手烟的危害并不比一手烟小，甚至危害更大。所以当身边有人吸烟时，最好离开他们。从这一角度来看，为了家人健康，也应该戒烟。补充贝塔胡萝卜素，多吃橘子、苹果。研究证明，贝塔胡萝卜素能够有效地降低癌症的发生率，帮助提高肺部功能。这类物质广泛存在于胡萝卜、西兰花、菠菜等蔬菜中。此外，实验表明，如果每周吃5个以上的苹果或橘子，能够有效地改善肺部功能，延缓肺部功能因为老化而下降。坚持运动，适度运动能够促进新陈代谢，提高心肺功能，在一定程度上帮助降低肺癌的风险。专家表示，1个星期最好抽出5天的时间进行运动，每次运动保证半个小时以上。对于老烟民来说，肺癌的出现并不是意外，而是自己亲手埋下的炸弹。如果想要远离肺癌，尽可能的少抽烟，争取戒烟，才能保障肺部健康。这次的健康知识你学到了吗？本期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大家别忘记点赞分享本影片哦，点击订阅我的频道，点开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收看到我的最新影片了。